三格的话，三格的话还有什么用呢？还有什么用法呢？就是关于这个列偏移啊，实际上就是三格的偏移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我们一开始的时候可以让三格怎么样呢？偏移一点。比如说一开始的话，我们在整个行里面怎么样？没有十二，他们占的不是十二，是吧？有个别的有一点偏移啊，我们就可以用这种偏移的效果来做啊。这个的话也是针对什么四种三格做了一个偏移啊。好，那么这个偏移是什么效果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啊。好，列偏移是吧？然后我们来再来把它另存一下。这个应该是三格偏移啊，这是三格偏移。好，保存一下是吧？保存一下之后，然后的话，我们把这个取消掉啊，这个不要了啊，这不要之后，然后的话，我们把这个 box 把它弄掉啊，弄掉之后，我们把三格的这个样式把它拿出来啊，三格的样式，然后的话，把这个高度还是定为什么嘞？高度啊，还是定为50啊，50px，啊，这是三格的这个样式是吧？好，那么偏移是什么回事嘞？这个是三格偏移啊，偏移。比如说我这里来两个三格吧，再来两个三格啊，比如说 div 啊，好，div class 等于什么嘞？col 是吧？杠 lg 啊，杠 lg 杠这个什么嘞？杠这个假设五是吧？这是占五份吧？占五份啊。好，这个占五份啊。好，然后我再来一个占五份的，是不是这样的？好，这样子弄完之后，我们来看它的效果是吧？效果，那么大概是这样的是吧？这个占五份，这个占五份，那么不够吧是吧？不够是吧？不够的话，我想这样子就让他们怎么样嘞？这个稍微偏移一下，啊，偏移一下，然后这个的话，让他们两个什么，整体还是相对于整体居中是吧？相对于整体居中可以怎么做嘞？是吧？那么我这个是不是可以偏移一个啊？这个偏移一个，然后加上它是六份，它再加上它是11份嘛，这边再什么空一个，是不是刚好它整体就居中了，是吧？那么就是什么嘞？就是那么在这里写一个什么 col 是吧？杠 lg，然后是杠 offset 是吧？offset 然后杠一吧，是偏移一份的，偏移一份啊。好，偏移一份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会偏过来一点点，是吧？偏个一份啊，刷新一下，是吧？它是偏一份过来的，偏过来之后，然后怎么样？它里面有多一份，它里面都刚好，它们两个是不是居中了？那么有时候我们是不是可以做这种效果啊？就不要它占满，是吧？我就让它们两个什么嘞，在中间什么嘞，每个占五份，是吧？这里多一份，这里多一份，是吧？那么这个就要用到偏移了，是吧？啊，这个就是偏移啊。啊，这个是这样子是吧？这样子，那么它就是这样的效果啊，这个效果是吧？好，那么呢，这个效果怎么样呢？如果说我怎么样，我再把它缩小的时候啊，再把它缩小的时候怎么样？再把它缩小啊，我还想他们每个占五份，然后还是居中是吧？那么这个时候我会怎么写呢？接着在里面写吧，接着在里面写啊，比如说这个再缩小的时候是什么呢？是 col。杠什么 MD 吧，杠五吧是吧？杠五啊，好，这个是 COL 杠 MD，然后杠五是这样的啊，好，这个再把它缩小啊，再把它缩小的时候怎么样呢？这个时候怎么，他们又不能什么，又不能居中了吧是吧？这个是居中啊，这个怎么样？又偏了吧是吧？又偏在这里了是吧？那么这个时候怎么样？我让它再偏一个，是不是也可以啊？再偏一个啊，偏一个的话，这个是中等尺寸的偏移是吧？中等尺寸偏移的话，就是再来一个不就可以了是吧？是 col 杠什么 md，然后杠 offset，然后杠一，是不是这样的？中等尺寸它要偏移是吧？是吧？啊，就是往后面加就可以了是吧？往后面加啊，好，再来刷新一下是吧？那么中等尺寸的怎么样？它是不是也居中了？是不是也居中了是吧？啊，就这个效果啊。这就是什么列偏移吧，列偏移啊，好，
好，这是关于这个啊。假如说我们再来做一个啊，比如说下面再来一个是，比如说是来一个什么呢？来一个，两个都是四份的，两个都是四份的，我们来做它的偏移是吧？div 啊 class 的什么 col 杠 lg 然后是杠四是吧？两个都是四份的这个是吧？好，把它两个放在同一个 row 里面啊，同一个 row 里面，那我们再来一个 row 吧，把它放在另外一行里面是吧？这一行就做这个啊 ，div class 等于一个 row 啊，这个 row 的话就是一行是吧？一行里面然后放这几个是吧？好，这样子是吧？这样子啊，这样子，然后它们之间的话，我们用这个什么呢？用这个什么换行把它隔开吧，啊 ，br 把它隔开啊。好，这样子是吧？好，最大的时候是这样子是吧？每个占四份是吧？每个占四份啊，每个占四份是这样子的。那么的话，好，比如说他们两个之间怎么样呢？隔一份可不可以啊？他们两个之间隔一份，这两个是不是挨着的是吧？这两个是挨着的吧？他们之间隔一份可不可以啊？可以吧？那我把它偏个一份过来，是不是可以啊？偏个一份是吧？那么它就写什么呢 ？col 杠 lg 杠 offset 是吧？杠一吧，他们两个是不是就偏一份呢？就是隔一份是吧？隔一份是吧？隔一份的吧？隔一份之后，我就想他们两个，虽然他们俩隔一份，然后整体的在居中，是吧？整体在居中，那么大概是多少呢？这应该是再偏个一是吧？一，然后是五六，六加这个是什么？六这个是十吧？十，这个是两份是吧？不行是吧？做不到是吧？做不到的话，我让他们之间偏两份可不可以啊？偏两份就可以了是吧？这个偏两份啊，这个偏两份啊，这个偏两份，然后的话，这个再偏两份是吧？上面再偏两份是不是就可以了？好，刷新一下是吧？哎，啊偏一份，偏一份错了啊，上面偏一份吧。好，这个刷新一下是吧？那么这个大概是不是就居中了是吧？这个是一份吧，加它五份、六份、七份，然后十一份是吧？十二份吧，是不是这样的？这是不是有居中了是吧？好，这就是偏移做的效果，就是有时候你要做这种效果，那你就可以这么做是吧？这是关于偏移的啊。好，接着再缩小是吧？再缩小的时候怎么样？我还想做这种效果，那么还一样的写吧，是吧 ？col 杠 md 杠什么呢？四是吧？然后是 col 杠 md 然后杠 offset 是吧 ？offset 然后是杠多少呢？杠这个一是吧？杠一啊。好，这个是 col 杠 md 是吧？还可以拿下来啊。CL 杠 MD 然后杠4，这个是杠2是吧？杠2啊，好，刷新一下。那么这个时候怎么样？是不是也一样啊？是吧？也一样啊。这就是关于这个偏移啊。好，偏移是吧？这偏移就是在于你怎么算吧，是吧？反正他们凑齐十二份是吧？凑齐十二份，左右如果空的东西一样多的话，怎么样？这是不是就居中了？是吧？就居中了吧？好，这是关于这个偏移啊。好，偏移的话，那么实际上的话，关于这个偏移的话，还有什么呢？还有其他的啊，还有最后一个是关于这个其他的东西啊，其他的话还有这个关于这个三格的，还有一个隐藏，我们一起把它讲完啊，就是关于三格的应用技巧啊。那么它应该放到了哪里呢？放到了这个地方啊，这是在 Bootstrap 隐藏类里面，这个里面有一个什么 hidden 什么 XS 是吧？ hidden 什么 SM 是这样的是吧？Hidden MD 是这样子的啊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用这个是干什么呢？就是说它到一定时候怎么样呢？就是可以什么把一些三格给隐藏掉啊。有时候比如说我们做了一些装饰的图片是吧，我们在缩放的时候这个装饰图片我们不需要了，然后怎么样，我们把它藏起来就完了是吧？就是大图的时候我们可以把它显示出来，小图的时候怎么样，我们把它藏起来，是不是可以啊？好，我们来做一下啊，这个啊，刚才这个偏移大家可以理解吧？偏移应该都可以理解吧？就是它偏一下是吧？偏一下啊，
好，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三格的隐藏啊，三格隐藏，好，把它再存一下。这个是0010啊，三格隐藏。好，三个隐藏是怎么一回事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假如说我这里面还是有一个什么呢，还是有一个三格啊，还有一个三格，好，这个是三格隐藏。好，三个隐藏是怎么回事呢？比如说我这里面来四个吧啊， div class 的什么 col杠 LG 是吧，杠四吧，杠三，这是可以排四个吧，排四个啊。是吧，排四个。好，排四个大概是这样子的是吧，这样子的吧，排四个啊。好，那么我在缩小的时候怎么样呢，我在缩小的时候啊，在缩小的时候怎么样呢，我让它怎么样呢，还是排在银行是吧，排在银行，这个时候应该是什么呢，我这么写啊， col 杠什么呢，杠 md 是吧，然后我让它排三个啊，排三个，排三个的话那每个就是四吧，每个就是四是吧，这样子的啊，每个就是四啊，每个就是四的话，那么这个时候怎么样呢，刷新一下，这个时候怎么样，摆不下吧是吧，在最大的时候可以排列了是吧，好，稍微小一点的时候怎么样，排不下这个是吧，而且这个是什么，上面三个下面一个，是不是很难看的是吧，假如说这个图片是一个装饰性的图片是吧，或者不太重要的，我可以怎么样，我把它藏起来是不是可以啊，我等会就把它显示出来也行是吧，我在小尺寸的时候，在小尺寸的时候有时候我可以怎么样呢，把一些不重要的东西我把它藏起来是吧，为了这个布局的好看是不是这样的，那么这个时候可以加个什么呢，加个这里啊，加个什么呢，加个这个，这个里面的啊，好，这个里面有个 hidden 什么呢，这是针对几个尺寸的吧，这个是最大尺寸的时候隐藏吧，这是中等尺寸的时候隐藏是吧，小尺寸的时候隐藏，然后什么 SM 的时候也隐藏吧是吧，好，那么的话我在第四个这里什么给它加一个什么呢， hidden 吧， hidden 啊， hidden 杠什么 MD 吧，这么写啊， hidden hidden 杠 md 啊， hidden 杠 md 的时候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效果是吧，好，刷新一下啊，刷完之后那么这个时候是什么一回事呢，我们来再来把它自动的没了吧，看一下是不是没了，没了吧是吧，是不是藏起来了，就是它在这个中等尺寸的时候怎么样，藏起来了是吧，中等尺寸藏起来了啊，好，再来一个小尺寸的时候怎么样，又出来了吧是吧，又出来了是吧，又出来之后比如说我小尺寸的时候怎么样呢，还想它藏起来啊，然后的话还想它排啊，假如说我小尺寸的时候怎么样，想它排两个，然后排两个，然后不藏是吧，不藏的话那么是什么呢， col 杠什么呢，杠 sm 是吧， sm 杠什么呢，六吧是吧，那么就不藏吧是吧，这样子的啊，就是照顾到一个尺寸，有个尺寸不好看是不是这样的，所以说我可以把它藏起来啊，好了，我们这样子是不是这样子啊，这样子吧，是不是，这是不是好看一点的是吧，刚开始四个的时候这个好看是吧，好，然后的话三个的时候怎么样，藏一个，这个也好看是吧，好，再到两个的时候啊，那么是两行吧，这个也好看吧是吧，这样子可不可以啊，就是照顾到它的布局的效果啊，这样子的，好，接着的话很小尺寸的时候那么是这样子是吧，好，这个就是关于这个什么隐藏是吧，假如说我到这个小尺寸的时候我还是不想需要它，不要它了是吧，不要它之后那么这个时候，那么就是最小尺寸的时候是吧，最小尺寸比如说它是col 是吧， col 然后是杠什么呢，XS 是吧，还是杠六啊，它两个还是排在银行是吧，杠六啊，
这个需要是吧？那么就是最下面一个，这个不需要了，它是排在银行了是吧？那么最小的时候我也不需要它啊。那么就是 hidden 什么呢？ hidden 然后是 xs 啦， xs 那么就没有了是吧？好，再刷新一下是吧？刷新之后，然后是再缩小的时候是吧？这就没了吧，是吧？这个时候就有啊。好，这个是有吧，是吧？有这个第三个、第四个是吧？好，再缩小的时候什么呢？再缩小啊，再缩小就没了吧？第四个是吧？好，我这么排，大概这么写一下啊，大概这么写一下就行了啊。这个是，这是一啊，这是二。这是三，这是四啊。好，刷新一下啊，刷新一下之后，那么这个时候的话来缩小是吧？这个时候就看得清楚了啊。比如说这个是，这个是四个啊，四个，然后这个是什么呢？三个吧，三个啊，这是两个是吧？然后接着怎么样，这第四个不要了是吧，然后又藏起来了吧。好，最后啊，好，这就是关于这个隐藏。隐藏的话就有时候我们会做到，包括我们后面会做一个例子的，有时候会藏起来一些东西啊。好，这是关于这个隐藏的三格啊，三格隐藏。好，那么这是三格的就是其他的用法啊。那么我们相当于是什么呢，把三格的基本的这些东西都讲完了啊，三格的这个应用技巧是吧，包括什么呢，三格的偏移啊，以及这个三格的隐藏啊，大概是这些原理。好，大概是这些原理。